蔡英文全台湾车队大扫街，早起来到新竹市，甲立委候选人做伙来扫街，因都有不少的民众热情甲因加油。外界认为，这届决定输赢的最关键就是投票率，所以民进党阁推出着广告，鼓励青年回乡投票。 搁再骑上扫街车，蔡总统一路对高雄屏东出发，专台扫街第4天来到新竹，第一站甲立委候选人地方辉合体。民进党立法院党团总调关建明、新竹市长林志坚嘛拢来到现场相挺，总统嘛简单的致辞。我跟今天很多的小朋友、跟妈妈、跟阿嬷都来了哈，好，谢谢。 民众拢真热情，沿路也阁有人拍落广告，或者是换特殊的造型，站出来表达支持。民进党选情主打陆战，但是当时嘛推出上新的广告。总统票3号，政党票14号。甲总统3号，也阁有民进党政党票14号，结合做314，用依旧率做考卷。没有回家都是空谈，1月11我会回家。 广告的主角拢是少年人，派一卡包包，背景大部分是火车站，或者是客运站，诉求青年回家投票，就希望当有关投票率摕到胜利。